完全是心情分享，欢迎回到小不高兴的广播频道。今天是第三期节目。那么在上两期里面呢，咱们分别聊了变形金刚染色的童年，收集到底是不是一种病，出现了两个关键词啊，变形金刚和收集。那么今天聊的话题呢，就是第三个关键词，分享。个人的优酷频道是从2010年开始上传变形金刚分享视频的，但其实从2007年开始啊，这个分享的想法已经在我心里面产生了。2007年呢，大家都知道是真人电影推出的一年，也是再次燃起了很多人对变形金刚这样一个老动画片、老玩具的热情。所带来的除了 G1 玩具的价格飙升之外呢，更多的是一个分享的浪潮。但是在那个时间段呢，分享更多的集中在一个国外的视频网站，大家都很熟悉的 YouTube， 其中几乎所有的分享者都是老外来的。我注意到他们又分成了两大主要的派系，美系和英系。美系呢，就是大家现在特别熟悉的 P 叔和欧叔，也就是 P.O. Optibotmus。 当然在2007年的时候，他们都是一些小萝卜头啊，还没有成长到目前大咖的一个地位。但在当时呢，这样一个美系的风格已经非常固定了，也就是并不露脸，在摄像机前展示的只是一双手以及玩具本身。而英系和美系有着非常大的风格区别，最重要的一点就是英系的很多视频分享者是露脸的，他们喜欢坐在屏幕前，手里捧着一个玩具，然后跟大家聊他的一些背景啊，聊自个儿很多的感受在里面。但你可能看整个的一个变形过程啊，由于整个玩具在视频当中所占的比例是非常小的，整个人占的比例很大，所以可能看的玩具本身并没有美系来的那么的清楚。但整个的一个分享过程，从故事性的角度来讲，是比美系要更为丰富和饱满的。而我最初想做变形金刚分享的想法呢，是看到网上 G1 的分享资源是特别的少啊，这点不仅仅是在中文的网站，当时甚至在 YouTube 上国外的网站里也有人分享，但并不多。特别是相对于真人电影推出的那些新玩具啊， G1 的老玩具分享的人数是要少的太多了。而在当时呢，我已经有了一些 G1 玩具的储备，而且也有一台小的摄像机，我觉得硬件条件已经是具备了。而且在软件方面呢，我对 G1 一直是非常感兴趣啊，对它整个的人物故事背景也是比较了解的。所以我在最初的想法呢，就是做一个美系英系风格的融合。具体来讲呢，展示方面是采用不露脸的一个风格，只是给大家看玩具以及我的双手。那么在分享的内容方面呢，更多的会涉及到玩具背后的一些故事、人物以及故事情节的一些分享，因为我觉得这个领域我是可以做的，而且有信心可以做得更好。当然了，在刚刚开始分享的时候会有很多实际的问题啊，比如灯光啊、摄影器材的一个配合、把玩的一个熟练程度，以及在摄像机镜头前，虽然并不是真正拿着摄像机照着自个儿啊，但每次很奇怪，在刚开始录视频的时候，每次把摄像机打开对着自己的手开始拍摄的时候，心里还是有一些紧张的。所以在整个语言的表达方面啊，逻辑性并不是很强，有时候有点拖拖拉拉的感觉，这个在早期的视频可能大家也会感觉得到。但和其他领域做很多事情一样，只要你真正迈出第一步，只要你真正是想把这个事情做好，想把这个视频在平台上分享给大家的话，你总是能找到解决方案的。而在这样一个过程当中呢，我也是学到了很多解决实际问题的技能，这也是我为什么现在特别讨厌网上一些伸手党的原因啊。因为每天都会收到很多朋友的私信，而其中的一些呢，我认为是特别简单，即使你是圈外人，你稍微花点时间 Google 一下、百度一下，答案就出来了。有时候你 Google 一下呢，这个答案可能是出现在第一页的第一条。那么如果这个时候还要选择去做一个伸手党，我觉得是对你发问对象时间和精力的一个极大不尊重，也是心智极度不成熟的一个表现了。所以如果我们的对话是以这样一个角度切入的，我觉得就没有继续进行下去的必要了。那么聊回到分享，分享本身呢，其实是一个很花时间、很花精力的事情，所以它背后呢，一定是需要有一个动机存在的。我觉得自个儿是比较幸运的，在我2010年开始做玩具分享视频的时候，网上特别是中文这方面的资源是相当匮乏，不像今天大家随便一搜优酷上
就有大量新人变形金刚或者是模型类玩具分享视频的介绍。而在2010年呢，真正做这件事的人可以说是凤毛麟角啊。这是我很有幸的能在分享的初期就在咱们变形金刚的小圈子里面获得一定的名气。而且很坦白的来讲啊，这样一个小圈子名气所带来的成就感对于我分享初期来说是非常重要的，可以说是一个特别重要的动机了。因为被认可是人的固有天性，这个是无可非议的。所以在当时呢，在上传视频之后，我也会特别关心在网络的一个播放量，在论坛的一个讨论，以及视频的评论数。所以可以说满足个人的成就感以及虚荣心的需要是分享视频早期的一个重要动机。但是这样一个动机所带来的热情或者说是激情并没有维持很久，因为网络上逐渐就会出现一些其他让人不愉快的声音了。这样一个现象呢，相信大家都非常熟悉了，并不仅仅是在玩具视频分享啊，在生活工作中各个方面大家都会遇到类似的情况。而且在今天的视频分享世界，可能这个问题会更加放大化，显得更为严重。具体的表现形式呢，就是网络上不仅仅是有赞、支持、加油等的声音，会出现一些对你做视频动机的恶意揣测，甚至是出现一些特别恶毒的人身攻击，这个都是有的。那么在这个阶段呢，我的动机就逐渐从成就感、认可度所带来的激情转化到了朋友的期待和鼓励。这个其实在我一周年视频纪念的特别节目里是有所体现的，当时的一个关键词就是坚持。而这个坚持并不仅仅是自个儿完成视频上传到网络，完成整个分享过程的一个坚持，还涉及到了对朋友期待的一种许诺完成的责任感。所以有那么一阵子，我的视频真的是咬着牙做起来的。而我也感觉到，包括后来我也亲眼看到身边很多视频制作分享者就是在坚持这个阶段退出的。所以我说两年基本上是一个界限，如果你的视频分享空间能够在两年的时间保持一定速率的更新，坚持下来才有可能说明你这样一个分享并不是一个简单的一时冲动，而是一个持续动力驱动的爱好。说实在的，这样一个坚持的阶段是相当痛苦的，视频制作分享的过程所带给我的快乐在递减。其实现在回想，如果当初真的放弃的话，也会是一件再正常不过的事儿，也并不一定就是一个错误的选择。但我依旧非常庆幸我还是坚持下来，才有了今天玩具展示心情分享的延续。而且我也非常庆幸这样一个坚持的阶段在我整个制作视频的里程当中并没有占很长的时间比例。那么在第三个阶段就涉及到了从外在向内在动力的转化。那么这个听起来呢，可能形而上的东西会更多一些，比较难于把握。那么咱们就从一些具体形式和表达手法方面跟大家做一个解释了。熟悉我视频分享的朋友可能会感受到，我最初的玩具分享呢，会更多的集中在玩具背后的人物、故事背景等一些的讲解介绍。到后来的一个阶段呢，我会更加关注玩具本身的设计亮点，会为它每一个翻转、关节的设定、面板的巧妙收纳而鼓掌。那么在这样一个阶段呢，变形金刚它的变形设计是我最为看重，也是在视频里面最着重讲解的。而再往后发展呢，其实也就是现阶段我所关心的更多的是我视频本身作为一个作品的完整性和创意度。说白了，我不希望我的视频仅仅是一个工具，展示给大家的仅仅是一堆塑料部件的结构以及变身过程。我会更多的希望玩具或者说是变形金刚本身能够作为一个载体来表达个人内心的一些想法，能够成为一种捕捉思想中创意亮点的形式化展示，以及一种价值观的传递。而这个呢，也就是我目前所谓的第三阶段分享视频的一个重要动机。可以说是从坚持到习惯，再逐渐过渡到了由喜爱促使下的一种主动的分享过程。而一旦分享的动机完完全全来自于内心的喜爱和需求，而并不依靠于外在的成就感或者说是评论，那么这个时候呢，作品所呈现出来的一种自由度和独立性就会更强了。我不知道自个儿未来的分享动机还会有怎样的变化和发展，但就目前而言，我是很满意当下的一个状态的。那么
么好了，聊了分享的动机之后，接下来咱们来谈一谈视频分享所带给我的最大收获。其实在过去的五六年的时间，我花费在视频制作上面的时间、精力和金钱是相当多的，但我其中所获得的收获也是特别巨大的。认识了一帮志同道合的好朋友，哎，这也不用多说啊，之前我已经是反复强调了。那么另外呢，就是对网络环境的一个适应力。最初呢，我会对那些恶意的评论表示很不理解，也很愤怒，也有过委屈，也尝试过解释，但后来才发现呢，这些真正发出恶意评论的人，他们所关心的并不是事情的真相，而是一种极度缺乏责任感的懒惰表现。其实做视频分享，做任何一件事情，都是需要花费你的时间和精力的，都是不容易的。而躲在网络里面作为键盘侠，或者通过各种的吐槽甚至恶意重伤他人来刷自个儿的存在感，是件再简单不过的事儿。所以我越来越觉得网络上各种无厘头的发难，除了妒忌之外，更多的是一种懒惰的表现。我可以理解的是人的智商会有差异，人的思维方式会有不同，但我不能接受的是人的懒惰和恶意投机，所以这一类评论，这一类人我是不会理会的。但他们从另外一个侧面很好的强化了我网络环境的适应力，所以从这个角度来讲，我还要真心的说一句谢谢啊。那么以上说的这两点，朋友和适应力，相信是比较大众的收获。而第三点我要讲的，才是个人最喜欢，觉得最具个性化标签的回报，就是创意的主动激发。其实做视频分享的一个很好的地方，就是相当于给了自个儿一个期限，在这样一个期限里呢，通过不同的玩具，将思维当中一些创意的亮点，通过具体的形式，以视觉、听觉的方式展现给大家。因为就个人而言，创意这件事儿，如果不给一个期限，是很难有一个具体形式化的完整体现的。而如果没有一个很好的形式化展示，再好的点子也是无法传播的。其实在很多期视频里面，我都强调一个关键词，代入感，变形的代入感。而在这儿，我要强调的是视频的代入感。一个好的分享视频，除了自个儿标签化的形式表现手法之外，还应该是能够产生共鸣，甚至是让人感动的。那么在有了相对鲜明和固定的视频风格之后呢，我也会向着引入更多的观众代入感的方向努力。而这种有意识的努力，以及创意的主动激发和形式化表现，是我认为分享视频在这个阶段带给我的最大收获。那么第三个板块呢，咱们一起来聊一聊大家对视频分享本身存在的一些误解，以及个人在现阶段做视频分享所面临的问题。误解一，视频分享可以锻炼口才。其实我并不认为这是一个完全错误的命题，我只是觉得它是带有不良导向的概念。首先，没错，在一期一期视频的制作当中，通过不断的自我回顾和校正，可以提高自身的语言组织能力，也能够避免一些不良的习惯用语。但是如果你以此来作为提高自个儿语言表达能力的唯一途径的话，我觉得完全是一种借口来的。因为在生活中，无时无刻你都有这样的机会去调整自己的一个表达，去回顾以及反思自己的一些习惯用语。而现实中也会有更实际、更系统化的训练方式，使你的语言表达在不同的场景中起到应有的作用，扮演到你应该扮演的角色。所以说，我并不否认通过视频的分享能够在一定程度上修饰语言表达中的一些小毛病，但如果以此来作为锻炼口才的重要甚至是唯一途径，我就觉得有点过了。因为在现实中存在的诸多语言表达能力改善的方案当中，通过视频分享来锻炼口才应该是时效性非常差的一个方案了。而且说到底，语言的表达是思维模式的体现，如果不从根本上着手，只做一些表面的工作，从长期来看是很难起到有益作用的。误解二，频道做出一定的名气之后，一定要尽快商业化。个人一直以为急迫的商业化是一种急功近利的表现，也是分享了一大忌。在非常鼓励创业的当今社会，迷失自我，或者说是缺乏对自身价值的准确认识，是件非常可怕的事儿。
简单来讲，成为有影响力的自媒体和认为自个儿在经营自媒体是完全两码事来的，一个是有实际贡献的价值认可，一个是毫无意义的自我陶醉。那么其实说了这么多呢，我自个儿在做视频分享过程中还是要面对和解决很多问题的，其中最大的一个问题就是时间的分配。因为目前呢，视频分享包括广播频道的开通都只能算是一个个人的业余爱好，需要和工作生活方方面面进行很好的协调和配合。因为毕竟每个人的资源就这么多，时间就这么多，如何去分配有时候确实是件挺纠结的事儿。但总的来说，我还是一个乐观的人，我还是总能自我安慰到也许开始感觉到时间不够用是一个好的兆头来的。那么好了，不知不觉又跟大家聊了这么多，第三期节目咱们就进行到这里。我是小不高兴，咱们下期接着聊。